好，手动定速性 BGA 手动定速性 BGA 有时候它自动它不会定的，前面有讲过啊，这种 BGA 直接双击选中它啊 ，Alt 一 A C 这里 ，Alt 一 A C 点 ATT。点一下，输入 SMD， 在这里输入 SMD， 回车，再双击 SMD， 这个点 SMD， 点 Close， 退出。点 OK 就行了，好 OK 完成，你再点它一下，来下面这里就是 SMD 属性了，看下面 SMD 属性，啊手动定属性完成，你要想给它定个 BGA 属性也可以哦 ，Alt 一 AC 在这里，在这里输入个 BGA 看有没有，有这个属性啊，双击。好 ，OK 就可以了。你再点它一下，这里就有两种属性 ，SMD、BGA。好，手动定属性就完成了。